出海的保时捷帕拉梅拉黄大哥硬是拖到车子趴窝寡挡泥板才来修。节前说要参加高端游艇会，和生意伙伴敲定新年合作，开着趴窝的车不仅没面子，还可能耽误合作。大哥咨询4S店，换2条原厂空气检测要4万多，等配件还得等物流，节前根本赶不上。大哥一听直接慌了，还好早收藏过我们的维修视频，幸得过程的技术和售后，看中当天就能交车，连价格都没问就开过来。下面看我们如何快速修复回去的。视频看到这里，不妨用你发财的小手点个爱心，给师傅动力。10多年经验，一盏茶时间搞定，不耽误大哥赴约谈合作。车友遇同款问题，点赞转发帮他避坑。